就近吃那玩意儿绝对是问题不大的。开店没收钱，有钱外店。本次我尝尝胖梅叶庄的就是开的。这个月开头低调一些啊，因为要吃啤酒锅。牛肉面15，面汤，然后挺有滋味的啊，中辣、中长辣，带点红油辣。面的口感还劲道啊，带一点那汤那种滋味。其实吃面吧，我觉得面条带汤滋味，就说明这汤够浓了。口水鸡18，口水鸡，我刚刚问的是半生别自己做，他说自己做的。肉口感虽然有点面哈，不过那种鸡肉香味是挺足的，然后就是香菜红油味了。麻辣烫14，感觉像东北的麻辣烫哈，因为用尝花生酱、芝麻酱味儿，回那边就不加了。尝尝，里面就是菜、粉条、金针菇什么的哈，俺没看混香，不过汤滋味挺足。麻辣烫吃起来有那种辣片的香，还有花生酱、芝麻酱香。个人觉得加点单加量吧，不是那种便宜实惠量大的，味道呢都挺有滋味的哈。就近吃那玩意儿绝对是问题不大的啊。食材品质把关，鸡剩来是他说的自己炖的，不是半成品，来不来看看。